我们现在正在户外，所以我们现在测的数值是2。 然后我们切换到数值部分是0.13的数值。拿出空气检测仪，在室外通风处校准后，场景移到室内。室内的房间里面的数值是0.20。房间甲醛含量数值逐渐上升，床架已经使用了8年，还是有甲醛释放，而且好，我们现在打开床垫底下，打开底下置物处，一股浓浓异味飘出，甲醛数值更是从0.24 ppm 飙升到0.34 ppm， 不过都还在标准范围内。 其实，在我们居家环境当中呢，都有很多东西有含有甲醛，比如说像是这种聚合板的桌子，在加工过程当中呢，就有甲醛的产生。如果是油漆的部分呢，选择油性油漆也比较多甲醛会挥发出来哦。那如何解决呢？专家就建议说，长时间开窗，保持通风，那么甲醛呢就会挥发。 但民众购买新家具要如何自保？专家说，依照甲醛对人体感知影响来分辨，0.08 ppm 以下是无味无感，超过0.5 ppm 眼睛就会开始有刺激感。而如果喉咙不适、出现咳嗽反应，就是甲醛过量，但刺激到呼吸系统器官就已经是严重超标。那贴皮过程中，它也会使用一些胶水，在这个过程中里面都包含了所谓的有机挥发物，所以它是难免就是必须要添加这些的化学物质去加强它的寿命跟耐用度。 甲醛释出量又分成3个标准，最安全的在0.4 ppm 以下，而台湾和日本相同，落在第2个标准，甲醛量在0.7 ppm 以下就可以，而大陆则是2.1 ppm。但新家具难免都会有甲醛释出，民众想自保，可购买市面上的甲醛检测仪放在家里，并保持室内通风，改善居家环境。TVB 的新闻钟颖伦、杨雅玲新北市报道。他不是觉得